驾驶也会变成行人。6月30号在立法院通过处罚条例的修正，那不礼让行人这个基本上机车是1200，然后汽车是不分大小是6000元了。那我们最大的用意希望能够确保行人在穿越马路的安全那个我们就按照6月30今天就开始来实施那另外就是说取缔的标准，的确一开始包括警政署跟交通部是希望说有一个更严格的取缔标准的。那我们后来觉得说国安标准已经提升，那取缔标准还是用现在3公尺的一个方式这个是从1995年就开始然后警察人员也非常的习惯这样的一个执法的一个标准那我这边还是要这个再次的呼吁确保行人的安全请所有的这个我们驾驶因为我们驾驶也会变成行人那我们共同来塑造这样一个这个停让行人的一个环境。那当然行人本身也要很注意不能说因为停让所以你滑手机或是任意穿越马路这个部分在警察这边也会做一些取缔。